哎、欸，无言，你再讲一次拉筋顺序。往前，然后打开，往前，往旁边，然后做这个好了，然后做小青蛙。小青蛙，你要模拟一下。这有点难嘞、欸。你再不模拟一下小青蛙吗？你再不模拟，这也不要吗？我觉得好蠢哦。然后就躺着的，就这样。好了，没了。热街丑女人，你才丑啦！啊，怎么还在吐槽？你在谁正早餐？你怎么知道？刚刚打给我。好梦。啊！为什么你还在录啦？好呀。五六七八。对啊，就一片薄一片。他生病只能吃吐司笑他啦，我们下一位已经经历完了。可是我觉得很好，我犯规。哦，他犯规，他应该很饿，然后他吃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吃一片生鱼片蛮好吃。他也没吃东西，他看起来很健康。开始，等我一下下，哎呀，会痛啊，恐怖哎、欸。Yeah.
miserable man on this earth. No more.